你在看什么啊？哇，好可爱呀、哦！是鹰仔校长小时候哎。哦，呼呼呼，不是你。对耶，他头上有一个闪电符号，眼睛还眯眯的，嘴上还吃着奶嘴耶。那所以他是谁啊？哇，闪电侠，好酷的名字哦！鹰仔校长，他一定是你的好朋友，所以你看着照片在想念他，对不对？鹰仔校长，你不要难过啊，想他就去找他啊。啊，找不到，我们可以帮忙啊！你不要难过啦。不用客气，看我们变成找人小侦探。吼吼，噗噗 ，1 2 3，哈哈，哦哦 ，3 2 1，江江。请问这张照片的闪电侠是几岁的时候拍的呢？8岁，鹰仔校长今年808岁，808减8，哇，那不就是800年前的照片了？哇哦哦，馒头侦探，我看这个案子有点难度，我们要好好的研究研究。没错，小恩侦探要找到闪电侠，就好像大海捞针一样啊！大海捞针，海 C 海。我们问问他认不认识闪电侠。好，有问有希望。你好，请问你认识照片里面的人吗？他叫做闪电侠。小恩侦探，你看这个爷爷的额头上面有一道闪电，眼睛还眯眯的，跟照片里面的闪电侠一模一样哎。他就是闪电侠。太好了，大海捞到针了，我们找到闪电侠了。鹰仔校长一定会超级开心的。大海捞针，在大海里捞取遗失的针，比喻东西很难找到或事情很难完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番茄姐姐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按下订阅键。你还想看到更多精彩的节目吗？那记得看这里。